你好，可以给他拍两张照片吗？他叫什么 ？Lucky， 是有点认生。几岁？应该不大吧？他4岁。哦，那为什么毛是白白的？是他生来就是这样？那就是这个样子。它颜色。好，可以摸它吗？您可以试试看，但有点认生，但它不咬人。Lucky， 球给我一下啊 ，Lucky， 好高冷的一只狗，超级高冷，不太没人的那种。对，我是个街头狗狗摄影师，可以稍微给他拍一些照片。可以，您好。它这是贵宾是吧？对，它就是泰迪类的，都是贵宾犬的一种。像个小馒头，像个蒲公英。哦，珍珠耳环的少女是吗？来看这边哦，再给你拍照哦。他好像对发声玩具不是很感兴趣。对，他不太。那他喜欢什么平时？喜欢母狗，因为他太小都找不到女朋友，所以每次过来都有很多丈母娘。但是狗狗都不太喜欢，因为狗狗都喜欢比自己强壮。哦。可是小小的侏儒也很可爱啊！哎，不要咬我！它有点是熊的。但是对于狗狗来说，母狗它当然希望自己的更强壮一点。对，人类都是很喜欢它。好可爱啊！它们这种小体进化的只会卖萌了。对，其他攻击力啊什么基本等于0，也是顺应人类社会了，只要可爱就可以。别的人是活不下去的。你站到哪，它一定会在你的脚旁边。对，它算是比较乖，因为它人多也不会有点认生。我再给它横屏拍几张。没有。哦，谢谢你 ，Lucky。我是一个拍狗狗照片，你可以把照片上传到我账号上吗？可以。可以，好，谢谢，拜拜。谢谢你。好，我可以给你的两只狗狗拍一点照片吗？这个叫 Cookie， 那这个叫糖。你先叫它们名字，它们可能就熟悉一点啊。糖糖。是两个小公狗还是小母狗？两个，它是母狗，它是公狗。这两个都是流浪狗收养的。它们几岁了？它就是疫情我们封控的那个月。然后我的朋友就在灌木丛里发现的，所以不知道它多大，它当时可能是个小狗，所以现在推算可能4岁。4岁，就他们两个是一起被收养的。不是，他是这4年了，他喜欢你了。我可以摸一下它吗？可以呀，你叫它名字吧。它叫 Cookie。Cookie。哎 ，Cookie， 喜欢你啊。那这只的品种是什么呀？它其实刚剃毛，它应该是泰迪。它有长毛。看不出来，真有点看不出来。剃秃了。好，给你拍照。Cookie， 他们两个平时在家谁会比较乖一些？他乖大了嘛，他可能有7岁了吧。那你有觉得它就是被收养的狗狗，它脾气会有些怪或者是什么吗？对，它会有点自我保护，没有安全感嘛。它怕被人再次抛弃。它的小时候它变化蜕变太大了。它以前是在垃圾箱边，那时候还没有刚垃圾分类，可能18年吧。就在垃圾箱边找东西吃，然后就。我们感觉那个垃圾桶怎么在动，它就跟垃圾桶融为一体了，黑黑的，然后瘦瘦都是骨头，背上没有毛的。它现在长胖了非常多。现在胖了1倍啊！然后它是长毛，也是它现在毛长长的，显得特别胖，然后我们就给它剃掉。而且热，小狗狗会热。看起来就是特别的厚重。我能感觉它自我意识保护比较，就是我刚一靠近它，它会就是先叫。对。我叫黄杰，我是抖音上一个拍狗狗的，您看一下照片。好，谢谢，拜拜。拜拜。我可以给他拍2张照片吗？可以呀，但是他不是优化
没关系，我可以慢慢拍。它叫什么？小美。小美。这个是什么品种啊？约克夏。它几岁了？才5个月。好小啊。对，它就是。我可以摸一下它吗？可以的，可以的，可以抱都行。小美。对，是购买还是领养的？还是小狗生的？购买的。但其实不是很健康，因为太小了，这种体型。哦，是，就它心脏容易出问题。骨骼也容易。就不能吓它。它连掉下来都不行。有一次就是它从这个高度摔下去之后，摔晕了，就是昏厥的。哦，那很吓人。对，很吓人。小美，脏不脏呀？我可以问一下，他那时候购买它花了多少钱吗？9000块。对，蛮贵的。但它是因为它是亚宠展上的。就前段时间那个。对，就前段时间。哦。对，拍到了。这种迷你犬我还不知道，就是它洗一次澡多少钱？它的话，其实洗澡好像是98。我被围攻了。我的妈！我救你！我救你！我救你！你救的全过来了。他心脏跳得好快，巨快，心脏。他真的没地方跑了，没地方逃了，已经。你们还在这等着他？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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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每天当天来回，当天来回。哦。之前就出来我觉得很累，但现在当天来回，回家看到他在等，就会有不累的感觉。土豆，小美。小美。小美，它长不大了，它就那么大。哦。那是不是坐地铁可以偷偷的放在包里？你说的很大胆，我倒是没有想。我叫黄杰，我是记录狗狗的，我可以把这个过程发到互联网上吗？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好好好，谢谢。拜拜，小美。拜拜。在店里平时是干什么的？揽客。哦，真是。来传。可以给他拍点照片吗？我是个宠物街拍摄影师。好呀，他比较馋。啊，他比较馋。对他可能你没吃的，他不会愿意在阿里。OK， 我接收到信号，我刚那边买的宠物零食。给你倒罐酸奶，可以勾一下。它叫什么？百富。百万富翁。哦，百万富翁。其实有款酒叫百富翁。哦。他是酒吧的店长，百富是一个酒的名字。哦，他是个酒吧的店长。对。那他是在哪里？就在朝花路上，还蛮近的。朝花路叫什么酒吧？我带你去光临一下。大 house。他每天会去在那边上班吗？看他爸上班不上班。OK。他是个小土狗。对，中华田园。哇。擦擦别丢人。今天天气应该是难得的。他在店里平时是干什么的？揽客。乞讨。所以他有很多讨饭技能。就可以展示一下吗？我这边有吃的。可以，他会拜你。啊，真的吗？因为他见过太多客人了，所以说可能他就对人没有那么有兴趣。不是，他就有点。我看看啊。势利眼，就是开始有吃的他才会去找谁。这种夸张。这很那个了。对。啊，来了，看，你就说吧，夸张丢人。清澈了，眼神瞬间清澈。对，充满了我。鸡肝冻肝，可以吗？对，你看他不要站，站好站直，你离高一点拿到手里，他就会拜你。拜拜。你拿打开，哎，你看。哦，真是。转圈圈。哇，真是！转圈，哇塞！百富，哇塞！小鹿姿势可以啊。好，谢谢你，百富。我是个宠物街拍摄影师，可以把他的照片上传到我的账号上吗？可以。拜拜。
哎，你好，可以给他拍点照片吗？所以它是叫充电器。对，它是一个哈士奇。哎，它几岁了9岁半了。 ？9岁半。它这个是它的这个标志，我看它是零。哦哟。你有病吗？有病吗？接受采访这个。它头上这个是拿什么染的？拿那个宠物染料。宠物染料。对。它这个重庆名叫什么？充电器怎么喊？充电器。充电器。趴下。你听我的，趴下。那不行。起立。哇塞！冷静。我说。要。哦，他会说人话，所以他跟视频上是差不多，我感觉。好，对。充电器走。充电器，哎，摸。走到。摸。哦，要拍侧面了。拍我侧面帅，你拍我侧面吧。啊，侧面是吧？可能是这个意思噻。 OK。哇塞，你别说，他其实是上镜的。他比较上镜。同志 ，Hello。哇塞，真的好看，这个夕阳这个光，所以他知道自己很红吗？他应该知道的。他应该出去玩，我们晚上去酒吧，他只跟那些漂亮的美女走，真的贱得很。真的很。真的。你平时没给他吃蔬菜吗？你没补充点维生素。像个羊。我想问，你觉得宠物博主来说，是狗狗的颜值重要，还是狗狗的可以说是活儿比较重要？我觉得主人比较重要。主人是吗？哎，他开始我的时候，他头上这个蓝色的有吗？最开始没有，然后因为有一次，因为那个时候才开始学打那个王者荣耀，我就喜欢打蓝牛王，我就跟他染了一个蓝色。哦，可以把你的照片上传到我的账号上吗？来嘛。哦。哦，你好，可以给他们两个拍点照片吗？我是个宠物街拍摄影师，对，可以摸他们吗？来吧，宝贝儿。他们都叫什么呀？那个他叫 Menu， 他秋田叫 Menu， 然后他叫北海道。北海道，它是一个，这个是陨石吗？算是陨石吗？哦，来了。来了。那时候接他回家花了多少钱？小北海道。没有，他是在别人家里拿的，所以就因为是朋友认识。哦，我发现他眼深了。我发现他眼睛是一边蓝一边。对，他有一个有一半的蓝。半一桶。那 Menu 那时候买了多少钱？他是领养。哦，领养。秋田也会被弃养吗？他就是被他原主人就是美丽国了，是寄养，说在我女朋友那寄养。然后呢，就一直没回来。来，下来，过来。你这是什么？这样子拍是吗？哦 ，Hello， 跟大家 say hello。哦，所以他现在指令都是从小听的都是英文。对。好，谢谢你们，谢谢你北海道，这个颜色眼睛真太漂亮了，谢谢你。我是一个宠物街拍摄影师，可以把照片上传到我的账号上吗？可以啊。可以，好，谢谢，拜拜。拜拜。